猪，你这衣服从哪买的？多少钱啊？反正挺特殊的，贵不贵啊？至少是你身上的零钱，肯定买得起的。至少成都水滴石穿，新衣之后还可以燎原呢。什么意思啊？等一下，我有东西要推荐你，真的很适合你。这个，这包里好像有古怪。这什么？我要去啊！喷雾还不够，还升级了。这个也买啊？这不是我的，别人放在我这儿的，不是我卖的。你还有什么是不卖的？客官请自重，小奴子只卖东西不卖身。我不管你卖什么，我只希望你不要再惹到我。我手机在充电呢，怎么了？紫苏，刚刚文初请客了，请我们三个好好吃了一大顿。文初，嗯，他为什么请你吃饭？他当然是为了安慰如花呀。如花去拔牙了，他特意守在学校门口等如花回来。嗯，太贴心了。吃饭的时候那眼神温柔的拧出水，就给如花夹菜呀夹菜呀夹菜的。对呀，他完全无视我根部的存在，各种虐狗。如花那简直太幸福了。哎，这么说起来文初好像也不错啊，他要是能跟如花真的能成一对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嗯，是我晚上关心再看看。请进。教授您好，我是国画系的鲁如花。哦，如花同学，有事吗？啊，您忘了。什么？是没发现我们逃课吧？是吗？没有没有，你太好了！哎，如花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哎，是是是，我想吃大餐。没事没事，哎，我们去吧。放心吧，有我在。我没钱。好，今天的课就到这儿。哎，不过大家先别走啊。我有一个好消息向大家通报。好消息？什么好消息啊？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海大的国画大师树石教授。哇，树石教授说过了吗？海大美术学院正在跟贝氏集团合作一个项目，而这个项目的负责人就是树石教授。一般而言，树石教授是在研究生和博士生进行项目组，不过今年他破格决定从本科新生中优选两人进项目组。教授，只有两个名额，怎么申请啊？哎，教授，报名资历有什么要求吗？对对，教授，是国画还是油画？好，大家不要着急，只要有兴趣的同学都可以报名参加。不过
要想被选上，还是需要数十教授的考试。教授，那考些什么呢？生命。考题就是完成一幅命题画。生命？生命什么呀？命是我的命题。同学们思考一下。侠客，快走吧。喂，怎么啦？你南极的鲑鱼还没有跑到北极去啊？有没有点生活常识啊？鲑鱼怎么会跑到北极？那是游到北极。数十教授的项目组一定要加入。你怎么知道项目组开始了？难道你在监视我？我有那么无聊吗？光是我的姑妈，你的妈妈给我安排的相亲就够我喝一壶。项目组必须加入。没有必要，也没有那个意义。没有必要吗？嗯，我听说你下个月的卡里会超支，而且我还知道你下下个月、下下下个月生活费的生杀大权也掌握在我的手。baby， baby 吗？你也是我的 baby 哦，么么哒，小初初。不不不不。夏威夷的风光就是好，啊啊！海滩上一排排的比基尼美女，啊，这个海大果然是一所一流的大学啊，真是风和日丽，栩栩如生，四季如花，风华正茂 ，Happy New Year， 早生贵子。喂，保卫处吗？最近要加强治安，尤其在巡逻方面。我怀疑有人要偷内衣。贝哥，你这几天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啊？我看你今天中午跟客户吃饭都迟到了，这种情况不多见呀。贝哥，我知道你是因为文初回国的事情不开心，对吗？啊，你别担心，我们家一定会站在你这一边的。如果有什么事情你不方便出面的话，我可以出面，一定会。唐蜜，其实你不用过来陪我吃晚餐了，对吧？啊，其实我刚路过百货公司，刚巧饿了。这附近也就只有这家饭店还不错。这家餐厅确实不错，主厨是我朋友，我每周三晚上都会来。这不是什么秘密吧？那我是不是需要减肥了？看来我今天来的不是时候，下一次我一定会提前预约的。你们慢用。等等。公开场合，请叫我贝总。贝总，你需要减肥了。贝总，贝总，紫苏，文初有没有回宿舍啊？我不清楚。嗯，你背着书包去哪儿呢？啊，图书馆。啊，那你去吧。哎呀，你别玩手机，别玩了啊！同学，不好意思啊。
这站位的方式挺特殊嘛。今天怎么这么多人呢？因为每个人都想参加硕士教授的项目组啊。不过两个名额当中一定有你一个的。你也想报名？那当然啦，这么好的机会我不想让给别人。生命要画什么？出生的太阳、婴儿，还是硕士教授是国画大师，他最擅长的是水墨融合西画的技法，人称鬼才。那么他所出的考题，虽然他说的是不限油画还是国画，但是按照他以往偏爱的作品风格来看，是重写意的。不过近两年的画风也有所改变，尤其在今年初，他这家伙究竟在干什么啊？这都被你占领了，文初，你走路能不能重点啊？真会挑地方啊！但是房里装的都是什么东西啊？放货呗，宿舍里放不下，只能堆这儿了。学校也同意了？作为交换呢，我负责天台的维护和每周两次图书馆的义工，还有定期打扫。看来你也想参加硕士教授的项目组啊？当然想了，就你这种条件，你能画出什么好画？你看看你的桌子，晃来晃去的，真是有条不紊。有条不紊，不是用在这儿的吧？就你这光线，你分得清墨的深浅吗？简直不分青红皂白。哪画不一样？就因为有你这样的人，所以我才不想参加这个竞争。我怎么？鲁如花，你可以到楼下的画室看一看，真正尊重艺术的人，比如紫苏，他是怎么作画的？你是说我不尊重艺术？不是吗？大家都在竞争同一个项目，用的是最好的纸、最好的绢、最好的画布。你呢？你认为你用这种穷酸的东西能打败我们吗？或者说你是故意用这种穷酸来展示你与别人的不同？就你这种烂画纸，能够达到竞赛的标准吗？我这个是……别跟我说你是国画，我是油画，所以我不懂你。我妈妈当初就是这所海大国画专业毕业的，我家有关国画的东西，恐怕比你想的多得多。虽然我懒得参加那个什么可笑的项目组，可是我也请你尊重一下你自己，也尊重一下你的对手，要不然干脆退学，专心做你的生意好了。我这次参加比赛的作品是工笔。So what？这个叫做村。我当然知道。
的意思呢，类似于在寒冷的地方，冬天的时候，人的皮肤冻得皴了，皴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你知道皴的画法，可你知道它的真正含义吗？类似于这样，皮肤干裂的感觉。晋惠帝问过一个问题：百姓无粟米充饥，何不食肉糜？我觉得你跟他特别像。是啊，我是买不起很贵的画纸和颜料，可是我完全有资格参加这次比赛。第一，我是海大美术系本科新生。第二，我很想用自己的双手来展示对这个命题的理解，赢得这个机会。不像某些人，一边说着比赛可笑，一边趾高气昂地对我指手画脚。你不会赢的，走着瞧。问你件事呗。怎么了？咱们学校有没有个姓靳的教授？靳？没听过。啊，那有没有姓靳的同学啊？可不是，你到底想找谁啊？我就是想找个姓靳的，叫什么来着？啊，晋惠帝，就那个说什么什么什么百姓吃米吃肉什么的。文初，嗯，喂，之声，一朵鲜花打扮不出美丽的春天，一个人先进总是单枪匹马，众人先进才能移山填海，滴水只有放在大海里。世上最帅的咖啡小王子啊，紫苏、静六，我请你们去喝咖啡吧，今天就去。不去，不喝。
哎呀，去嘛，下课就去。下课我很累的，好吗，大小姐？雕塑懂吗？体力。紫苏，你陪我去吧。为什么要请咖啡啊？史上最帅的咖啡小王子，我必须第一时间去，赶快去观摩呀！你从哪看出他是史上最帅的？这标题上写着的呀。标签上写着你就信啊？这说不定是店家的促销手段呢。嗯，有这种可能。不过我还是要亲自去检验一下，哪怕是白跑一千趟，但是不能漏掉一个呀。我不去啊，我还有竞选画稿没画完呢。不过这张照片还挺眼熟的。哎，你不是已经快画完了吗？我是快画完了，而不是已经画完了。 So 我不能分心啊。哎呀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？军训的时候你们都是有求我必应的好吗？现在你们这样对我有良心吗？有没有良心？你觉得我有吗？是不太有啊。哎呀，紫苏，你最好了，你最温柔、美丽、可爱、善良、大方、萌萌的，就一个小时好不好？就耽误一个小时。微博上说那个咖啡小王子是兼职，今天在，明天就可能不在了。求求你了，好吗？就陪陪我嘛。啊！大家都在竞争同一个项目，用的是最好的纸、最好的绢、最好的画布，就你这种烂画纸能够达到竞赛的标准吗？你认为你用这种穷酸的东西能打败我？或者说你是故意用这种穷酸来展示你与别人的不同？随便点，我请客。真的？你怎么这么好帮我？唐璐啊，你几个意思啊？你也可以点。我想吃这个这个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这个这个可以可以。
傅，我们只有三个人，你点这么多吃得完吗？吃不完拿回去打包呀，拿回去给溜溜和如花吃。你也太夸张了吧，你是不是脑子有坑啊？我们只是过来看史上最帅咖啡小哥的。哦，对对对，小哥小哥的在哪儿呢？哎，陆鹏，啊，你尝尝这个，这个超好吃，里面的夹心你肯定喜欢。真的吗？啊，好吃吗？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哎，陆鹏，你吃这个，趁热吃。方洛啊，这是冰淇淋，是吗？方洛，你真的太体贴了。啊，吃。嗯。好。好吃吗？好吃。是吧？嗯。你也吃。这个甜甜圈特别适合你。哦，我等一下吃。陆波，旁边新开了家烤肉店，你吃过吗？没有啊。我带你去吃好不好？特别好吃。哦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好呀。走，我们一起走好不好？啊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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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。太浪费了。方洛有问题，不用看了，陆仆在专心的吃烤肉呢，不会回来的。紫苏，我在咖啡店打工的事情，可不可以拜托你不要告诉我姐？求你了。为什么？打工而已啊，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。就是，反正就有些原因了。你别告诉我姐，如果被我姐知道的话，她肯定会生气的。真搞不懂你们姐弟俩。算了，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可不可以，除了不要告诉我姐，还不要告诉……不要告诉文初，不要告诉静溜，不要告诉陆仆，对吧？好吧。服务员，哎，去忙吧。来了。紫苏，谢谢你。好奇怪的姐弟啊，鲁如花到底在隐瞒什么秘密啊？着急，小哥吃了，我吃太多了。方洛为什么请客吃饭啊？唉，不去找什么咖啡小王子，碰到方洛刚好狠宰了他一顿。咖啡小王子在哪儿？就是新开的一家咖啡厅。最乌龙的就是不竟然光顾着吃了，把寻找小王子的事忘了一干二净。他怎么没提醒他呀？我没去，我一天的课，他跟紫苏去的。哎，紫苏呢？不是说紫苏一回来就到画室用功去了。哎，你为什么这么早回来？画完了？对啊，明天就是交画期了。你呢？画完了没？哎，放弃了。反正强手如林，我们搞雕塑的，就老老实实的搬砖吧。你呀。不不，紫苏，加油！
我也没什么信心。为什么没有信心呀？你的画一定行的，拿全奖的嘛。拿全奖的又不止我一个人，按入学成绩的话，紫苏超过我。什么？入学考试的时候紫苏超你的了？我是说紫苏的成绩比我高。哎呀，那是总成绩比你高嘛，要论专业课的话还是你最高，你一定行的。要我说，如果国画班有一个人入选的话，肯定是。谢谢啦。客气，反正入选的话请我吃饭就行了呗。没问题。哎，紫苏回来了。紫苏，你的画画完了吗？还没呢，今天晚上要熬夜了。加油。谢谢。哎呀，好舒服呀。请。哇哇，你是在里边扎了早进池吗？你你们这些凡人怎么懂我心切道理呢？哎，我画呢，这都画了，你看见了吗？的东西一律不许动，胆敢使用就不是六折那么简单了，听到没有？如花，哦，早餐送完了吗？嗯，搞定了。上午没课，可不可以帮我个忙啊？嗯，上午啊？什么事儿？你知道贝氏集团吗？就是开学典礼的企业嘉宾，就是每年美术系都有奖学金的。听说过，数十教授也跟他们合作。对，就是那个。你可不可以帮我把这个资料送到福生山庄，交给贝彻？哦，对了，就是那个贝氏集团的总裁。紫苏，你太牛了，连贝彻都是朋友啊！
其实也没什么了，是贝哥让我帮忙做一个设计，本来我应该亲自送过去的，可是我的画稿还没有完成，我还得继续画。如花，你不是接跑腿业务吗？我付双倍的酬劳。没关系，不用付双倍的，咱们都是一个宿舍的，客气什么呀？不过浮生山庄在哪儿？远不远？下午交稿的时间是1点到2点，那我还赶得回来吗？啊，肯定赶得回来。你吃完早饭休息一会儿都没有关系，就在市郊坐公交车2个小时怎么都够。那行，交给我吧。那谢谢你了，如花。嗯。哦，对了，这个画稿很重要，你一定要亲自交给本人。我想说，如果交给秘书的话，文件太多，给耽搁了。那行，那你就提前给他打个电话或者发个微信什么的，我怕大公司管得严不让我进。 OK， 我马上联络。嗯，你是海大国画专业的鲁如花小姐是吗？嗯，是的，是的。贝先生今天上午有一个会，还没有到山庄来。不过他的助理岳林先生已经跟我们打过招呼了。鲁小姐，我带你去休息室里面等一会儿好吗？哦，好的，好的。谢谢。你跟婆婆在干嘛呢？啊，一会儿我们去学校附近的健身中心游泳吧，午饭也在那儿吃。啊，好，一会儿门口见。先生，
莫非他是？紫苏的恶作剧罢了。